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这个矩阵哈 ，A 是这个矩阵，他要你回答以下的问题。第一小题是说哈 ，A 是几列几行的矩阵？三列啊，两行，哦，所以通常我们把它写成三乘二，那代表三列两行的矩阵。啊，第二小题哈，他问说呢，第二列第二行哈，它的这个圆是多少？好，那第二列嘛，一二，啊，第二行就是一二，所以是这个负一啊，哦，这个呢是等于负一，哦，第二列第二行它的圆是等于负一啊。